今天的早饭是一份水果沙拉，一份酸奶上面加了蓝莓，还有一块这个黑巧克力。这个蔬菜沙拉上我加了这个是上次从 Costco 买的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，就直接打开加在沙拉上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的早饭啦。我用空气炸锅炸了一点羽衣甘蓝，感觉还不错，脆脆的。这个羽衣甘蓝这么做出来就脆脆的，还真有吃海苔的感觉。还不错。还用空气炸锅炸了一点日本小田鼠，也没有放油，还不错，挺好吃的。最近我发现了一个比较好喝的方法，就是加一袋的绿茶，然后加蜂蜜加柠檬，之后呢加上热水。我觉得这个就是蜂蜜柠檬绿茶，还挺好喝的。李瑶，我说要给他把这个裤子穿上，然后他就躲进去了。李瑶，出来，妈妈给把裤子穿上。李瑶，把你的长裤子穿上。李瑶，李瑶过来。李瑶啊，过来，过来呗。最近我都感觉他又长大了。他躲在了那个衣柜里面。李奥出来，李奥开门出来，自己。李奥，咦，啊，你出来吧。我们黑五买的这个冰箱到货了。先放到这边，因为之前那个旧冰箱还没有收拾出来，这边把手什么的都还没有装呢。这个冰箱还挺大的，因为我们家入户的这个门比较小，所以搬运师傅是拆了我们家入户的门，然后才。还买的这个燃气灶呢也到了，也是先放到这边，因为燃气管什么的还没有接好。这是一个它燃气的灶。这是灶的前面。今天到货的这两个，还有一个洗碗机还没有到呢。这边炖煮了1小锅的红豆薏米水。今天中午打算做一个简易版的麻辣烫吃，因为宝宝也要吃，所以我这个麻辣烫基本上是番茄锅底的。先把这个锅烧热，然后加入一点橄榄油，差不多等油热一热。油热之后丢一点葱段进来，翻炒一下。有一点点葱的香味就好。其实本来今天是打算要吃火锅的，但是呢又想想我们就2个人，火锅的话呢其实也是这些料，只不过呢要摆一桌子，还要再加上电磁炉，然后呢也比较麻烦，所以呢我就想其实料是一样的，我就直接把它煮在一起，就当麻辣烫就好了。油锅热了以后呢，加入番茄，番茄还是去皮切好了的，让它炒一炒。然后我需要加入半包的买好的这个应该是海底捞的番茄火锅底料，因为2个人吃，加半包就好了。剩下的半包还可以放起来，下次再用。
加入水。其实我以前做炒火锅底料也是这么炒，只不过炒好的火锅底料的话呢，就会端上去，然后拿电磁炉这样煮就行。今天我会把它直接煮好，端上去吃就可以了。我再加入1勺的这个花生酱进去。这锅汤底还挺香的，稍稍的加入一点点的牛奶，加入耐煮的白萝卜和豆腐，加入了洗好的金针菇，再把羊肉片煮进去。羊肉我买的是这个精品羊五花，我觉得这个羊肉片呢还挺好吃的。刚才的1锅羊肉片都加进去了，1盒羊肉片。再倒入洗好的西洋菜。再加入1小份的魔芋，再加入必备的这个响铃卷，我觉得这个响铃卷太好吃了，丢几个进去。这一锅也太香了吧！撒上葱花和香菜，完美的一锅就做好了。这样吃真的还挺好吃的，这就是懒人版的火锅或者懒人版的麻辣烫，我觉得和吃火锅没什么区别。